亲爱的，很抱歉一直以来要你忍受枕边人的如雷鼾声。周围朋友步入中年后都免不了有这问题，男性或是肥胖的人特别严重，无论开刀或用呼吸辅助机都无法根治，俨然是一个摆脱不了的宿命。我最近读了一本书，从此不打呼，很耸动的书名，对吧？睡眠专科都无法根治的毛病，这本书居然可以说从此不打呼。书名副标更令人好奇，耳鼻喉科医生亲传免开刀，免呼吸器治疗秘籍大公开。如果打鼾是一个身体退化的普遍现象，那么是否真的可能透过针对性的锻炼方法，减缓这个退化的速度，或者减轻症状的程度？简单的说，如果能透过锻炼或者改变生活习惯，就能大幅降低打呼的音量。我一定会像练习减缓老花眼程度的眼睛肌肉运动一样，如书中一般认真地锻炼我的舌头和口腔相关肌肉。最近我按照书中的方法，简单地进行闭口呼吸，以及频繁锻炼舌头肌肉。在 YouTube 上，你可以找到许多作者实际操作的影片。另外，我使用了一个专业的 APP 来记录每天的打鼾程度，以及追踪改善的趋势。你应该已经发现我的每夜打鼾的时间和音量都大幅减少了。我认为这本书惠我良多。事实上，不论男女都可以加强舌头肌肉的训练，这也有助于降低呼吸中止症的风险。我知道你只要一翻开书本就会睡魔缠身。我把这本书的重点浓缩成10分钟的 QA 视频，跑步或通勤时听一下，只要10分钟，你就可以增加这一本书完整的知识，可以吗？让我们开始吧。问题1：打鼾是什么？为什么会打鼾？为什么它会在睡眠中发生？以及为什么它如此普遍？解答：打鼾是指在睡眠中因呼吸道受到阻塞或狭窄而产生的声音，它通常在呼吸气流通过口腔和喉咙时引起组织振动，所产生类似嗡嗡声或吵闹声的声音。打鼾声音的大小和频率会因个人情况而异，从轻微到严重不等的打鼾主要原因包括以下几点：1、肌肉松弛。当我们入睡时，喉部和口腔周围的肌肉变得更加松弛，这会导致呼吸道变得狭窄，从而增加了产生打鼾声音的可能性。2、呼吸道阻塞。如果呼吸道的某些部分，如鼻子、喉咙或口腔受到阻塞或狭窄，当空气通过时就会造成震动，产生打鼾声音。呼吸道的空间越狭窄，震动声音就越大。这可能是由于遗传因素、过度肥胖、鼻子结构异常或其他健康问题引起的。3、睡姿。某些睡姿，尤其是仰卧位、仰面睡觉时更容易引起打鼾，因为这样可能使舌头和软体组织塌陷到喉部。4、饮酒和药物。饮酒、肌肉松弛剂和某些药物可以使肌肉更加松弛，增加打鼾的风险。打鼾症状之所以如此普遍，可能与多种因素有关，包括遗传、生活方式、身体质量指数 BMI 和年龄。一些研究显示，男性、年龄较大、肥胖或有家族史的人更容易打鼾。此外，打鼾也可能会在某些情况下暂时出现，例如在感冒、喝酒或过度疲劳时。问题2：打鼾对健康有何影响？如何测量打鼾的程度？睡眠检查对治疗打鼾有何帮助？解答：打鼾可能对健康产生一些潜在的影响，尤其是当它变得严重或持续以下可能与打鼾相关的健康问题。1、睡眠品质下降。打鼾可能导致自己和同床伴侣的睡眠质量下降，噪音和打鼾声音可能让人难以入睡并引起浅眠，长期下来可能积累疲劳和白天嗜睡。2、伴侣的困扰。打鼾会影响同床伴侣的睡眠，这可能导致两人之间的关系紧张，进而引起夫妻间的矛盾。3、睡眠中断。严重的打鼾可能导致短暂的呼吸停止，这被称为睡眠呼吸中止症 （sleep apnea）， 这可能对心脏健康产生不利影响，增加高血压、心脏病和中风的风险。4、白天功能下降。打鼾也可能导致注意力不集中、记忆力下降、情绪波动和白天疲劳，从而影响工作和日常生活。5、代谢问题。一些研究表明，打鼾和睡眠呼吸中止症对新陈代谢产生不利影响，增加患糖尿病的风险。如果您想评估自己的打鼾程度，可以使用以下方法： 1、打鼾记录。请伴侣、家人或使用打鼾记录的手机 APP 来记录您的打鼾情况，包括频率、音量以及是否伴随呼吸暂停，这可以帮助您追踪并评估改善的进展。2、艾普沃斯嗜睡量表 Epworth Sleepiness Scale（ESS），这是一个常用的自评量表，用于评估白天嗜睡的严重程度。
您可以在网上寻找 ESS 问卷，回答问题以获得分数，进而判断是否需要进一步的睡眠检查。3、睡眠监测。如果医生怀疑您可能患有睡眠呼吸中止症，他们会建议您接受睡眠监测，这需要在医院或睡眠诊所进行，通常要到医院睡一觉。睡眠检查对于治疗打鼾非常重要，尤其是对于怀疑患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来说。通过检查，医生可以确定打鼾的原因和严重程度，然后制定适合的治疗计划。问题3：现代主流医学治疗打鼾的方式有哪些？各有何优缺点？解答：现代主流医学治疗打鼾的方式多种多样，每种方法都有其优点和限制。以下是一些常见的治疗方式以及它们的优缺点。1、持续气道正压呼吸器治疗 （SPAP）， 亦称为单向阳压呼吸器。SPAP 是治疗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主要方法，通常也可用于严重打鼾的治疗。它通过一个面罩提供稳定的正压气流，以保持气道畅通，防止气道塌陷。SPAP 的优点在于其高效性，可以快速改善呼吸问题，提高睡眠质量。然而，有些人佩戴 SPAP 面罩时会感到不舒服，且机器需要电力供应，不太适合旅行或露营。2、口内设备，包括止鼾贴布、护齿器等，以及由牙医或口腔外科医生定制，使用于口腔内的设备。这些设备通常较容易为患者所接受，可以调整下颚和舌头的位置，以保持气道畅通。然而，它们对于较严重的打鼾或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效果有限，可能需要患者不断调整，有时可能会导致口腔不适或咬合问题。3、手术或雷射治疗，包括悬雍垂切除、扁柏软骨切除和植入式设备等方法，主要是透过手术或物理设备手段，改善喉咙和上呼吸道的结构问题，减少呼吸阻塞的状况。然而，手术可能伴随风险和不适，且成功率和持久性会因手术类型和个人体质而异。对于一些患者，打鼾问题可能在手术后短暂改善，但随后可能再度出现。4、改善习惯和生活方式，包括减重、减少酒精和安眠药的摄取量、改变睡姿等。这些方法通常是治疗打鼾的初始步骤，对于轻度和偶尔的打鼾有效，但对于严重的打鼾，仅靠这些生活方式改变的效果有限。此外，这些改变必须长期坚持才能真正成为生活习惯。请注意，每个人的情况各异，最适合的治疗方法可能因人而异。患者通常需要经过多方尝试和长期追踪，才能找到适合自己、能够改善打鼾症状的方法。问题4：打鼾和睡眠呼吸中止症有什么关系？如何区分？解答：打鼾和睡眠呼吸中止症之间存在密切的关系，但它们是不同的情况，需要通过一些特定的特征来区分。打鼾 （snoring） 是一种声音现象，通常在睡眠中发生，由于空气通过鼻咽部或喉咙时造成的组织振动而产生打鼾。声音通常是有规律的，如呼吸声或噪音，但不一定伴随着呼吸终止。打鼾通常不会对睡眠本身产生严重影响，但它可能会影响您和您的伴侣的睡眠品质。睡眠呼吸中止症则是一种更严重的情况，即在睡眠期间呼吸暂停或变得极为浅薄。这种情况可以分为2种主要类型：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和中枢性睡眠呼吸中止症。后者与喉咙或气道阻塞无关，而是由于大脑控制呼吸的问题而引起。这型呼吸中止症不在我们的讨论范围内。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是最常见的睡眠呼吸中止症类型，它发生在喉咙和上呼吸道肌肉松弛而导致气道堵塞。患者在一次睡眠期间会经历多次呼吸暂停，这对心脏和大脑的氧供应造成严重干扰。典型症状包括打鼾、呼吸暂停、白天昏昏欲睡、头痛等。要区分打鼾和睡眠呼吸中止症，需要注意以下几点： 1、打鼾通常不伴随呼吸暂停，而睡眠呼吸中止症伴随着呼吸暂停，持续时间从几秒钟到几分钟不等。2、打鼾通常不会对白天功能产生明显影响，而睡眠呼吸中止症会导致严重的白天昏昏欲睡和其他健康问题。3、打鼾通常可以通过改变生活方式、使用口内设备等方法来治疗，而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治疗则需要持续使用气道正压 SPAP 治疗、手术或其他医疗方法。问题5：除了上述方法，本书中提到的自我锻炼方式是什么？它们是如何实施的？解答：1、舒压呼吸法。
这种呼吸法的目的在于减轻身体和大脑压力，有助于缓解打鼾问题。实施方法包括深呼吸、缓慢的呼吸、腹式呼吸，以及进行特定的冥想或冥想练习，以放松身体并促进深度呼吸。2. 舌头运动。舌头运动有助于加强舌头肌肉，减少舌头在夜间嘴巴呼吸时造成的震动和噪音。这是我每天定期锻炼的项目之一，后面会有更详细的介绍。3. 嘴巴肌肉强化。强化嘴巴周围的肌肉可以帮助保持嘴巴的闭合，只使用鼻子呼吸。这些肌肉运动包括简单的口腔运动，如嘴巴的张合和闭合，或使用特殊的运动器材。4. 睡姿调整。侧睡有助于保持气道畅通，减少口腔内软组织坍塌、阻塞气道，以及用嘴巴呼吸的可能性。5. 改变生活方式，例如减轻体重、减少酒精和咖啡因的摄入，避免吃太饱以及睡前进食等。需要注意的是，这些呼吸训练方法和建议通常需要持之以恒的实施，才能看到明显的效果。问题6，请更详细说明舌头运动与嘴巴肌肉强化运动如何实施。解答：当提到舌头运动和嘴巴肌肉强化运动来改善打鼾时，这些运动的目的是加强相关肌肉，帮助维持嘴巴和喉咙的正确位置，以减少夜间打鼾的可能性。以下是如何实施这些运动的示范和指导。舌头运动有3类。1. 舌尖上下运动。这个运动有助于加强舌头的前部肌肉，将舌尖轻轻触摸上颚，然后将舌头拉回口腔内，再重复几次。尝试进行这种运动，直到感到舌头的肌肉有点疲劳。2. 滚动舌头。舌头滚动运动有助于强化舌头的侧面肌肉，将舌头放在口腔底部，然后慢慢将舌头滚动到左侧，再滚动到右侧，然后重复这个过程，试着进行每个方向的滚动，重复多次。3. 舌尖触摸牙龈。将舌尖轻轻触摸上下牙龈，并保持数秒，然后放松。这有助于加强嘴巴内部的肌肉，并有助于维持口腔的正确位置。嘴巴肌肉强化运动也有3种。1. 嘴巴张合与闭合。这是个简单运动，有助于加强嘴巴周围的肌肉。尝试缓慢地张开嘴巴，然后再缓慢地关闭，重复这个动作多次，这有助于强化嘴巴的肌肉，以确保它在睡觉时保持闭合。2. 咀嚼无糖口香糖。咀嚼无糖口香糖可以加强咀嚼肌肉，同时也有助于强化嘴巴的肌肉。每天尝试咀嚼口香糖数分钟。3. 吹气球。吹气球有助于加强唇部的肌肉，尝试吹气球直到它膨胀，然后缓慢地放气，这可以反复进行多次。以上这些运动可以帮助改善口腔和舌头的肌肉，有助于维持正确的睡眠呼吸模式，从而减少打鼾的可能性。问题7，上述口腔和舌头运动改善打鼾和呼吸的原理。解答：口腔和舌头运动对打鼾和呼吸有着积极的影响，它们的作用机制如下：1. 加强口腔肌肉。打鼾通常是由于喉部和口腔肌肉松弛导致，在睡眠时，喉咙部位的组织塌陷阻碍空气流通而产生的。通过口腔运动，特别是加强口腔周围肌肉的运动，可增加这些肌肉的张力，保持口腔的形状，减少空气流通的阻碍。2. 改善舌头位置。一些打鼾问题与舌头的位置有关，如果舌头在睡觉时下垂并堵塞了气道，就会引发打鼾。舌头运动可强化周围的肌肉，使舌头保持正确的位置，避免堵塞气道。3. 提高喉部稳定性。有些打鼾问题涉及喉部组织的不稳定性，容易在呼吸时产生震动声音。通过口腔运动，可以加强喉部周围的肌肉，提高其稳定性，降低震动的可能性，从而减轻打鼾。4. 促进口腔卫生。口腔运动还有助于增加唾液的分泌，这可保持口腔湿润，减少口前舌燥的问题，也有助于维护口腔健康。5. 改善睡眠呼吸模式。这些运动可以帮助培养正确的睡眠呼吸模式，即鼻呼吸。正确的鼻呼吸有助于过炉、加湿和温暖吸入的空气，减少了喉部和口腔的前噪，进一步减少了打鼾的可能性。总之，口腔和舌头运动通过加强相关的肌肉，调整嘴巴和喉部的位置，改善呼吸模式，有助于减少打鼾的发生，提高睡眠质量。问题8，透过改善生活习惯是否可以减轻打鼾的症状？解答：打鼾和生活习惯之间存在密切的关系。以下是一些会对打鼾产生影响的生活和饮食习惯，以及改善这些习惯的建议。生活习惯和打鼾的关联有6点。1.
睡姿仰睡会导致舌头和喉部组织妨碍空气流通，增加打鼾的可能性。侧睡是减少打鼾的推荐姿势。2、建立固定的睡眠时间，确保每晚充足的睡眠。不规律的睡眠时间会导致打鼾。3、体重过重会增加打鼾的风险，因为多余的脂肪会在喉部和颈部积聚，限制空气流通。减肥吧。4、饮酒和安眠药，酒精和某些安眠药会造成喉部肌肉松弛，增加打鼾的可能性。减少或避免饮酒和药物用量会有助于减少打鼾，少喝几杯吧。5、吸烟，吸烟会引起黏膜炎症，导致喉部组织肿胀，增加打鼾的机会。戒烟可以改善这种情况，戒烟吧。6、生活压力，长期压力和焦虑可能导致肌肉紧张，包括喉部肌肉。学习有效的压力管理技巧有助于减轻打鼾，或者学习正确的呼吸技巧，特别是深呼吸和腹式呼吸。饮食习惯和打鼾的关有3项。1、吃太多，饭后过多的食物可能使横膈膜受压迫，进而导致呼吸不顺畅，增加打鼾的风险。建议避免过饱的感觉，并适量进食。2、咖啡因，咖啡因是一个中枢神经兴奋剂，会干扰正常的睡眠模式，避免在晚上饮用含咖啡因的饮料，如咖啡和茶。3、乳制品，有些人对乳制品过敏，会引起黏膜炎症，对打鼾产生影响。如果你怀疑对乳制品敏感，可以减少其摄入。最后做个总结，打鼾是由于喉部和口腔组织松弛、气道受阻、舌头位置不当等原因引起的现象。除了寻求医院治疗外，平时的自我锻炼以减缓老化速度才是王道。生活中的空档可以勤做口腔和舌头运动，主动调整呼吸方法。另外，改善生活习惯也是必要的，控制体重，避免饮酒、戒烟，维持固定睡眠时间，睡前不要进食等。总之，了解打鼾原因，并采取适当的锻炼和生活方式调整，打鼾问题是可以改善的，进而提高睡眠质量和生活品质。知道了方法，务必执行并持之以恒。好了，恭喜你的小脑袋中又多了一整本书的知识。若您喜欢大黑狗10分钟讲一本书的形式，请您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也可在留言区中告诉大黑狗您想要了解的知识领域，或者直接提示书名，中英日文皆可。大黑狗会尽快讲给您听。谢谢您的收看。